记者陈玉富台北报道，妇联会上百箱饲料的存放房间首度曝光。党产会昨揭露，妇联会已于去年五月自总部大楼搬走上百箱的档案及财务资料，将资料运至国家位于德惠街的一栋大楼放置。事后党产会前往调查现场，已空无一物。前主委郭延卓云邀女姑怀如昨日大动作召开记者会，声称搬走的东西为郭延私人物品。晴天霹雳，妇联会主委雷倩今日凌晨发文指出，常委及同仁们看了国家记者会的内容极为震惊。雷倩提及党产会向会务同仁出示的空屋照片，加上国家记者会内容，是否代表着那批去年整理装箱存放，其中或许有蛛丝马迹能帮助妇联会驳斥党产会立场的资料，大都碎了呢？据了解，党产会日前已发文要求妇联会提供2006年以前的档案及财务资料，妇联会事后提供一份清单，内容记在去年5月被人搬走的妇联会账册档案及财务资料数量。党产会委员也指出，党产会同仁根据妇联会员工供词，在年前亲自至德惠街的一处电梯大楼追查妇联会资料流向，但房间现场早被清空，资料不知去向，当下只剩发黄的灯光。委员质疑党产会前后约谈十名妇联会职员，上至副秘书长吉宇和负责载运资料的司机，各处组负责打包整理资料的员工，包含押车人员的说法全部指向妇联会公家资料被搬去孤家，但孤家却声称是私人物品，若全为私人物品，雷倩又怎么会发文说能帮助妇联会驳斥党产会立场的资料，大都碎了呢？委员强调，妇联会的档案资料及账册怎么会是私人物品？私人物品又怎么能拿来驳斥党产会？若那些资料可当成妇联会的保命符，是可反驳不是附随组织的证物，保留公开都来不及，还会让人家搬走？委员也指出，担任振兴医院董事长的郭延卓云专程赴美就医后，应尽速回国至党产会亲自说明，以振兴医院的医疗专业，也一定可提供医疗服务。